嗨，大家好，这个是我们的 X House 豪颜户外露营空调，这个是我们的新品，24伏的磷酸铁锂电池，24伏直流输出给空调供电，无损耗，非常的方便。这个可以放车窗上，外机是防水的，下雨天也是没问题，直接进水也是没问题的。正常运行。小电池是1.33度电的，强势搭配。